二月八日讯，七日晚，湖南卫视《我是歌手》第二季第六期比赛精彩上演，最终品冠遭到淘汰，罗琦因怀孕退赛。不过，当晚最大的争议却发生在再次取得第一名的邓紫棋身上。比赛中，邓紫棋因现场音效问题叫停演唱，让在后台的歌手跟充当经纪人的主持人纷纷议论。其中罗琦的经纪人主持人王乔表示，一个成熟的歌手不会中途叫停，会完成演唱，又说观众看到叫停一定会觉得有内幕。这番言论激起了邓紫棋粉丝的不满，纷纷到王乔微博底下留言指责，要求王乔向邓紫棋道歉。二月七日晚《我是歌手》比赛后，微博热门话题出现多条类似王乔向邓紫棋道歉、王乔滚出《我是歌手》类似近十个话题。邓紫棋的粉丝更激愤地到王乔微博底下留言指责，甚至谩骂。不过王乔却表现得很理智，并且表示自己很欣赏邓紫棋，是有些粉丝的理解有误。不过也有网友扒出王乔前几日在微博恶毒谩骂网友的留言，激动之处言语非常激烈。